来，同学跟你们分享更高阶的冷媒脂漏油哦，这要有加注器，等一下给你看一下加注器。这是来增效剂哦，这等于说是冰点还原，让你的压缩机还原到智能的能力提升。当然，你也可以买固特威这种，哦，直接喷头一致的也有。哦，那专业的加注器，来给你们看。我刚好小菜要包客人的货，顺便带你们转一转。来，这3合1的，这就是脂漏油哦，加注器，用这个吸把它吸出来。这一瓶可以用2台车，30ml哦，一台车15ml，可以用2次。来，这个是冷媒的快速接头，来，哦，防爆管就这么简单，直接灌进去你的 LD 压管，脂漏，增强你的空调智能还原，就赞哦！不会使用，下单小菜我都会附赠教学。